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圈。看我今天拿了什么出来？拿这个袋子出来，准备把大海给盘了。我们下去先找一下。哇，这边这个黄金沙滩漂亮吗？哦，走了，带你们去看一下，感受一下。哇，那下面的渔船在走海带的，好多好多。走。哇，先到这一块看，这个海带就有这种透明的，看一下。漂亮，这种比较厚，然后下面不怎么好，捡回去再给它整理了。好，大家朋友们如果要过来玩的话，看这边黄金沙滩漂亮吗？哇，都是沙滩，都是金黄色。看这边一块好大，哇，这个可以，收了。看这边要咸海带，这底下也有。又一块，这块不怎么样，就不要了吧。啊，那边还有，赶紧去那边捡。今天分栏比较小，海带比较少。哇，吃海带就要吃这种的，看一下，看这个地方漂亮不？赶紧找，走了，今天准备给它爆带，不爆肚。哇，今天这个真的是漂亮，看黄黄的，吃海带就是吃这种的，赶紧给它收。看他们那个船就是收海带的，然后用那个大船下去拉回来放在那边，用那个应该是以前那个走乌拖拉机改装的吧，然后给它运上去，改成那个坦克轮。走。哇，这块看一下，漂亮是挺漂亮的。这个拿回去给它剪一下，我这边给它吃掉。哦，估计要蹲在这边等了。他们收海带的刚刚收，看，都是在那边收海带的，一堆的。哇，这边是黄金沙滩，然后在这边玩的人很多，所以捡海带一般都被人家捡光了。我们先在这边等一会儿，等它烂大起来，我们才有的捡。外面景色漂亮不？然后我们这边这个黄金沙滩是那个夏天啊，夏天这边旅游的人特别多，因为这个沙滩你看都是金黄色的，然后跟那个白云蓝天连起来，看漂亮不？今天特地就是跑过来，一边是捡海带，然后一边是给朋友们介绍一下，到时候过来玩的话，知道去哪里玩。走了，赶紧找海带去。哇，这边一个贝壳，这个漂亮不？这个给它带走吧，这个带回去，给它带走。哇，这边真的漂亮，我也想住在这边的海边，住在这边真的特别爽。走，哇，看，水鞋都脱掉了，裤子都湿了，然后就捡了几片。今天分栏太小了，这个要分栏大的才有，然后千万不要被他们就是做海带的听到，被听到了就完蛋。我还巴不得他分栏大的。走了，我们赶紧去再找一片。这终于发现，走。哦，这个可以。哇，这个透明的好。还有下面，我这个先给它放在下面去找。哦，这个漂亮，走了。哇，这个好大。走了。哇，漂亮！那前面还有一块，赶紧，我们往前面去找。
把风把海土淹过来，哇，这个漂流一下捡几块。现在风浪开始大了，风浪开始大，海带就会飘上来，赶紧给它装接。哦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大块。哦，这块漂亮，看，我给它注意了。漂亮不？啊，走了走了，赶紧回去吧。哇，太重了，没办法，也爆带。走了走了，回家。哇，太累了太累了，这爆带不是爆头。然后现在赶紧回去了，不找了。今天风浪比较小，然后这个海带就比较多。风浪大的话，那个下面都是黑乎乎的一片，都是这个海带掉下来的。赶紧收拾一下回去了，太累了。看，现在海带都给它载好了，然后这个下面有点坏的，有捆的，到时候再干了给它修一下就可以了，不错吧？今天收获不错吧？然后还有一个贝壳，然后本期视频就到这边了。喜欢大全的视频，帮忙关注点赞，谢谢，拜拜。